给你们看一下马上要上新的三只小博美，这颜值一只比一只高。咱们先来看看第一只，这只长了一张小猫脸，还是双眼皮的，嘴巴超短，还不到一指宽呢。咱们再来看看第二只，这只呢五官特别紧凑，而且嘴巴也比较短。咱们再来看看第三只，这只是三只里面品相略差的一只，嘴巴稍微长了一点。再看一下它们后背的毛量，这毛量一只比一只好，像个棉花糖一样，摸上去是又软又舒服。再来看一下正脸，在线等你们的新家长吧，看看哪个家长能看上你们吧。